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伟大的橙子，好久不见，准确来讲应该是5年不见了。上次做这种对着镜头讲话的视频还是2020年去冰岛在一起。本期视频是带大家进行一个 room tour， 因为我前一阵在新西兰租了一套房子，带大家看一看。首先跟大家分享一下如何在新西兰租房子，然后带大家看一下我租到的房子。一般都是在网上看了，主要的平台有 Facebook、TradeMe 华人用的微信。 Facebook 就像国内曾经的人人网， TradeMe 就像国内的闲鱼一样，它可以在上面出二手、找工作、找房子。微信群里面那种华人大家私底下的转租，一般就是这种3种形式来找房子。一般刚过来上学或者上班的人会租一个房间，而不是一整套房子，因为这样比较灵活也比较经济。一个房间又分2种，一种叫做 ensuite， 一种叫做 standard room。ensuite 就是你的房间里面有一个洗手间，你可以在房间里面解决自己的洗漱问题。standard room 房间里只有睡觉的功能，如果你要洗漱的话，上厕所你需要在外面跟大家共用一个浴室。这样一间 ensuite 的房间就会比正常的房间稍微贵一点点。一般在新西兰南岛、皇后镇这种房租很高的地方， ensuite 房间一般是350一周，标准的房间一般是300一周。在基督城会比皇后镇每种房间都便宜大概100块，标准房间是200，有厕所的房间是250块左右。这边的房租都是按周付费的，它并不是按月付费的，所以如果房租算300一周的话，一个月4周1200刀，大概在1000块人民币左右，不知道大家觉得这个价格怎么样？合租一般都是个人之间的交易，例如我整租的一套房源有一个房间多余，所以我在网上发布一些信息，找另外一个人来填补这个房间。整租一般都是人和中介之间的交流，很少有你能直接找到房主的。这边租房子都需要一个 reference 推荐信或者推荐人，在我们中国租房子就是你有钱就可以租房子，一手交钱一手签合同，就这么简单。在这边并不是的，他需要你的上一任房东给你做推荐人，说这个人他把房子爱护得很好，没有把房子搞得很脏，他需要给你写一封推荐信，或者是支持这种电话或者邮件的回访，担保你来租下一个房子，并不是有钱就可以租得到。租房子就有点像面试一样，很多人在申请一个房子，让中介给到房主，房主再一个一个筛选信息，最后他选择一个他感觉比较合适的候选人来租他的房子。所以针对于这种情况，刚来到新西兰这个国家的人，没有在这里租过房子，也就没有推荐人，刚开始租房子的时候就有点困难。看房子的流程跟中国有一点不同，多数采用的是 open day 制度，就是开放日。这个房子就在这，中介决定一个时间，例如1月18号下午2点到2点15，所有的看中这个房子的人都会在这15分钟之内来，同时看这个房子。看完之后，大家各回各家。如果感觉这个房子还不错，在家里在网上提交申请，所有的申请汇总到中介那儿，中介交给房东，最后有一个人突出重围，就成功的租到了这个房子。所以这个跟中国还是有点不同的。中国就是你有钱可以租，大多是不带家具的。像我租的这个房子，除了墙、天花板和地板，其他什么都没有，没有床，没有冰箱，没有洗衣机，什么都没有，没有桌子。所以来的第一天我睡在地上。查房会更加严格一点，例如墙哪个地方掉皮了，墙上有几个挂钩，它都会事无巨细的记下来。等收房的时候，如果有什么不一样，可能你会面临着一些赔偿或者罚款。整租一般是1年起租，如果租到一半，例如租了半年你不想租了的话，可能要交大概1个月房租的违约金，并且帮房主来找下一任租客，你要承担从违约日开始到下一个租客住进来之间的房租。整租房子要付的押金大概是4周左右的房租。然后这个地方做一个唰那种转场特效。首先这个房子是在这样的一条街上，街上不是有很多人，然后这边是信箱，法院的传票啊，银行的账单啊，
汽车的保险呢，都会以纸质的形式发送到你的信箱里。再往里走，这边是停车的地方。这个房子外边看起来是这样。进来之后，这里是一个院子，可以坐在这儿喝茶。这边有一个小仓库，可以放一些东西。这边是垃圾桶，新西兰这边的垃圾是按分类处理的。这个黄色的是可回收，所以里面是一些纸啊什么的。红色的就是普通的垃圾，绿色的是厨余垃圾或者是花园垃圾这种有机物。这边我其实种了一些花，但是它还没有长出来，可能过一阵儿它长出来再向大家汇报。这边我也打算种一些花，不过这个土有太多的石头了，过几天我打算把石头筛出来。草坪刚来的时候它很乱，高矮都不齐的，然后杂草丛生的。我在这个库房里找到了一个除草机嘛，然后我就一直在推这个草。这手动除草机确实是挺费手。一进来这边是厨房，这边是洗手间。哎，这阳光还蛮好看的。往里走，这边是客厅，客厅也是什么都没有，只有地板。我找到了2个沙发和2个桌子。这边有很多东西都是免费的，你可以去拿，就是别人不要了，然后免费送人的。为什么会这样呢？是因为这边的垃圾处理是收钱的，所以不会存在捡瓶子的老奶奶这个职业。你需要拿着垃圾去垃圾回收公司，给他付钱，让他把你的垃圾收了。所以有的人他的这个桌子和沙发不要了，他也不想花钱处理，他就免费送给别人，这样更加便宜。如果别人能用得上，正好两边都很开心。这边是一个小房间，可以放1张床和一个小桌子。这个开关还挺复古的，这样，哎。然后再往里走，这是一个储物间，可以放一些东西。再往里走是主卧。这是没有床的，然后我捡了一个床垫，就这样。我还挺喜欢它的这个窗户的，这窗户和在英国的时候一样，就是这种老式的窗户。可以这样支出去，然后这上面有很多洞，可以找一个合适的洞把它放进去，这样就可以通风。下面这个也一样，你可以把它打开，然后找一个合适的洞把它插进去。我很喜欢这个窗户，在这个地方可以看日落。晚上在这做饭的时候，可以看外面的草坪。好了，这就是本期内容的全部视频了。好了，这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，感谢观看，欢迎订阅、转发、关注、点赞、投币。如果想看什么其他内容，可以在评论区里告诉我。我们下期再见。每年的年终总结视频我还是会做，把1年的事情浓缩到这15分钟里，但是有一些事情就并不能细讲，因为时间有限。我也用这个视频对设备进行一些测试，所以这些视频的光、声音可能有一些不太对的地方，还请大家多包涵。